是一个 social dance 的表演，就是舞者们没有制定过编排，即兴的舞蹈，因为我们摇摆舞是一个非常即兴的舞蹈 ，OK， 好，我们先有请舞者们，有哪些舞者们上来，我们接下来是一个 social dance， OK， 对，好，大家可以放松跳舞，来吧，好，我们可以直接开始。
继续我们的 social dance， 来自于我们的舞者 ，OK， 以及我们的乐队 band。
大家过来吧，我们可以跳出那边走的。
先上来，对，舞者先上来，好吧，对。好，我们下面一首歌，刚才一首是一首非常抒情那个抒情的歌 ，OK， 接下去是一个比较那个活泼的一首歌曲 ，OK， 名字叫做《Jumping at the Woodside》。好 ，Ready， Dancer ready。
好，那我们就继续好吧。我们下面一个表演是什么表演呢？好，下面接下去是乐队给我们带来的一个表演 ，OK。所以接下去他们会给我们带来一首歌，这首歌可能有的朋友看过一部电影叫做《Swing Girl》，OK， 一部电影 ，OK， 摇摆少女里面的一个很有名的乐曲，叫做《Take the A Train》。
接下去是最后一个表演了 ，OK， 最后一个表演，接下去我们的乐队和我们的舞者一起的一个表演 ，OK， 我们接下去会跳一个集体舞，这个集体舞的名字我们告诉大家 ，OK， 叫做新线 ，OK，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 ，OK， 大概有没有听说过？好，我们的舞者们先上来好不好？好，我们的舞者这次的表演是来自当当 swing 的摇摆舞表演新线 ，OK。小时这个赛事活动，我们的乐队是来自于上海的乐队 ，OK， 来。